直接带来这首《纳鲁湾》，迎接我的朋友，耶、yeah ！重点，志远，你变瘦了哦。变瘦当然。你的胡子很有少。我要刚才讲一点，我比你白。啊，哪里？守正，你的脚 OK 吗 ？OK， 好。我手机有他裸照，有没有？哦，你可以哦，真的吗？哦，你跟张惠妹现在是？你跟阿妹的绯闻到底？我们现在来听你唱歌可是我们还是想了解绯闻。不要这样，我 PDA 的时间我跟他大概知道1月2号，你要有重叠啊。开始。好，开始。好，我们的冰箱拍手，还有我们的小六，带这首《纳鲁湾》一起送给你们，耶！轻松了，当做一个嘉年华会了。OK， 耶！一起好不好？耶！跟着节奏，一起拍手，跟我的好朋友唱这首歌送给你们，好不好？一起来！看到你们的傻吗？关在家里，你们有朋友吗？打个篮球，把那个人打吗？轻松聊天，听我讲。生活好像是个很棒的家，不用花钱找人拉开的吗？银行里到我不在那里吗？小女友小伙伴来唱歌吧，站在你肩膀，幸福别怕，自由的方向现在给人唱。把你手空中甩，空中甩你们的手。头目，直接基本动作头目来，上，你的心情为什么那么差？要不要来一起拍手好不好？梦想的路那么没有艰难，未来路上一起来，所有烦恼马上都能卸下，只有自在一起拍着舞吧，快乐因为有你陪我跟上，未来路上我们还要更强。那在路上，向左有了场，就是我阿美族一起跳纳鲁湾，节奏一有一，一有一。那么部长，教我一起跳来。Oh yeah， 一起来。把手举起来，在空中甩。纳鲁湾，纳鲁湾。我要看到你的手都举起来，有一块呀，纳鲁湾，纳鲁湾，有一，哎呀，Come on, let's go, baby. Taiwan. 志远，冰箱，赶快插电了。小六，守正，别。